今年疫情再次来袭，不少民营企业都被迫停工，相声行业更是如此。不仅德云社是这样，前不久青曲社也发布声明宣布停演。就在这时，德云社九字科的张九南在直播时被一位名叫妖哥的艺术家公开批评张九南不务正业，这是怎么回事呢？接下来开始我们今天的视频。相声就是大型互动专场，虽然郭德纲打破先例，现在我们可以在网上看到德云社的演出，但是不到现场可能还是感受不到在场的氛围。今年疫情再次来袭，对相声行业来说也算是不小的打击。去年疫情爆发时，封箱就延期举行，大大小小的剧场都停止演出。后来疫情有所好转，少帮主郭麒麟疯狂上节目，就有了郭麒麟一个人养活整个德云社的谣言。像是岳云鹏、张云雷、秦霄贤这些角儿，即使不演出也不担心钱的问题。但是德云社其他人就不一样了，不出名的演员就靠着剧场演出赚钱了。但郭德纲家大业大，也体谅年轻演员，就宣布疫情期间正常发工资。郭德纲其实也算得上是生意人，不止德云社这一家生意，郭德纲有钱对待徒弟也是没有过手软。之前德云社还没大火的时候，日子过得很艰难，郭德纲身为师傅，许多儿徒吃住都在师傅家。郭德纲上综艺节目时说过，之前日子穷，自己经常做大烩菜，甚至岳云鹏说有时候天冷了，自己师傅想不到师娘王慧会给自己买秋衣秋裤。德哥实在不愿意相信之前郭德纲和曹云金等人会因为钱撕破脸面。德云社停业，其他的相声团体也是如此。黑龙江德云社分社已经发布声明取消演出，随后青曲社也发文配合疫情停止演出，并且表示和去年一样工资照发，这一点还是令人非常钦佩的。不久前苗阜也是为河南捐赠了物资，其实不止相声，其他行业也是如此。不过部分企业可以在家办公，但是相声却不能。不少人说可以选择直播方式说相声，其实这种形式也有人尝试过，嘻哈包袱铺的班主高小潘就曾直播说过相声。但是开头德哥就说过，相声重要的就是互动，现场气氛很重要，只有两个人干巴巴地站在台上不与观众互动，观赏性和参与感都不理想，效果也一般。但是直播确实是不错的选择。今年龙字科的招生和古曲社的招生都是采用线上直播的形式，当时的效果就非常不错。在线上直播招生后，受到了主流名家的肯定，孙岩就是其中一位，他是国家一级评书演员，也是曲协成员。孙岩表示很感谢郭德纲，因为自己看到了龙字科的招生直播，热泪盈眶。直播中看到了不少人才，除了相声，连评书、古曲也都没落下。因为自己的母亲就是西河大鼓的演员，现在不比以前，这门艺术快要没落了，这方面的演员也越来越少。但是看到郭德纲的这种做法，自己很感动，还说道郭德纲应该得到公平的对待，还表示曲协应该给德云社发一个牌子，上面写中国曲艺之地，曲艺的摇篮，曲艺的培养地。这应该算是曲协方面第一次公开认可郭德纲以往的成绩。但是最近有位民间艺术家妖哥批评张九南，说他在直播面试时粉墨倒置，大部分时间都在做一些和面试无关的事情，根本没有关心面试者的能力。不仅是这位指出了这个问题，就连不少网友也觉得张九南有些太随意了。而且德云社有杨鹤通也提到了张九南太过心软。德哥之前也看过张九南直播面试时的状态，还是比较严肃的。后来据了解，张九南主动申请不再直播面试，因为自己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准备。先来说说张九南的实力，可能不太认识他，张九南还没到大火的时候，现在算是小有名气了。今年德云社的封箱演出上也算是崭露头角，背了四个贯口，一气呵成，吐字清晰。今年才小有成就的他，和其他师兄弟比起来，可是几乎没有参加过什么综艺，他全靠着小剧场疯狗的名称引起了德哥的注意。台上的张九南嚣张的不是一点半点，虽然看起来疯疯癫癫，可是一直以来都很努力，对待相声也是非常尊重。之前他一直有定场诗小王子的称号，那时候他没有很强的相声功底，时间久了难免被贴上标签。一天演出时说道，拿手机录好了，然后定场诗说完解释道，以后不会再说了，
至少是自己实力不强之前都不会再说。今年龙子科刚开始直播招生时，他一改以往风格，格外的严肃。面对考生敷衍时，真的能看出来是生气的。这次直播效果不好，可能是真的累了，或者不想太过严肃。德哥觉得张九南对待相声还是挺认真的。当时直播结束后，他又回忆起自己当时面试时，自己也不是什么都不会，但是临近考试，自己准备了很多贯口。你很多东西不会没关系，我们可以教你，但是我们看的就是态度。当时他问一位考生，你知道我的搭档是谁吗？我搭档是张鹤伦。对方非常坚定地说，对对对，但是那人却不是张九南的搭档。当时能看得出他眼里的落寞。他的搭档名叫高九成，两人搭档也是好多年了。张九南还在台上说，谁也不知道高九成是和张九南。高九成憨厚的性格和张九南疯癫的模样形成反差萌，特别搞笑，今年也是吸引了无数粉丝。总的来说，疫情影响下工作都会有些影响，相声行业也是如此。直播效果不好，而且受到居家各方面影响，注意力被集中也是难免。德哥觉得张九南这件事还是可以理解的，你们觉得呢？好了，今天的视频结束了，期待下次相见，听德哥聊不一样的德云八卦。